好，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李白。好，我们今天要来介绍这一个历史的球队冠军球队，然后就是我们金州勇士啊，金州勇士。那在2014年到2022年的这一个八年期间，一共拿到了四冠，好不好？四冠，八年四冠的勇士王朝。那从那个2015年开始，然后2015年开始已经迈向了勇士王朝啦。那当然在2016年的时候还打破了芝加哥公牛队的那一个72胜，好吧 ,72 胜，在2016年的时候创造73胜的历史记录，好吧 ,70 记录。那还不错了哦，真的蛮强的你哦。那时候一直听 Curry 这号人物的那一个名声啊，听到最近开始玩篮球游戏的时候才发现原来以前这么强啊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就来玩看看这一个好不好 Curry 啦齁。那李白是以那个2017年或2018年，反正就是这两年 KD 加盟的2017年 KD 加盟的这一个组合去玩啦齁，去玩。那因为齁这一个那一段时间呢，哦，也差不多人员呐，都已经退休了，退休转队了，转队。然后那个 NBA 绝对巨星里面也没有那时候勇士队的那一些球星的卡片。然后我们就把现有的就把先发阵容先拿出来玩啦，啊，好不好？先把阵容先发的拿出来玩。所以组完之后刚好就是这一队啦，哦，也刚好是在他的先发里面，但是没有中锋啦，哦，没有中锋。中锋那时候好像不知道跑哪去了，好像退休了吧。中锋那时候好像退休了，现在已经退休了，好像只打到2019年而已吧。所以我们就把 Green 拿到 PF 这个 Green 拿到中锋啊，哦，中锋。那我们的那个本来小前锋的那一个小前锋的 KD 啊，哦，就把他拉到大前锋，好吧，大前锋刚好，然后他可以开第二个守备位置，所以就把他拉到大前锋的位置，然后那再来就是伊库达拉的小前锋，再来就是汤神的得分后卫，那他也可以打小前锋啊。好，那再来就是我们这个那个 PG Curry， 好不好，控球位 Curry， 等一下就要来试玩这个 UR Curry 会不会很会射啊。那相对你也可以把它换成那个啦，换成 SSR 的，好吧 ,SSR 的那个 Curry 啊，好不好 ,SSR 的 Curry， 你也可以把它换成，相对可以把它换成那一个卡别也是可以啊齁。那 Curry 大家应该都蛮新的吧，李白也蛮新的啦齁。那但是今天要来试玩一下就是97天赋的那一个品质的 Curry 啊。好，那就是这样几组合啦齁。那一共有上阵组合有七种，好不好，七种。那评分刚好4500加刮胡加100万呢齁，不错哟。好啦，我们来玩看看齁。当然这一次要来玩的应该就是还是一样我们的联盟远征，好不好，联盟远征这个 XG 的丹佛金块，好不好，丹佛金块。那就是用这个我们的2017年或18年的金州勇士宇宙勇的这个冠军队来跟大家玩看看哦。好吧，来吧，那我们就来玩了齁。等一下执行者还是以 Curry 为主啦齁。那就看看他会不会有机会。我们还是用高位进攻啦。啊，有位啊，一来就灌篮啊。哎，乱丢。这也是在我们的预想里面啊。哦，汤神呢，欸，哇塞，这两个一直射。又要丢丢了。进攻球员接到球要传还是要投，这么犹豫不决可能会造成失误。哇塞，汤神你不要再投了啦。这一队就是在投三分的就对了。Jamal Murray， 感觉球员之间没有默契。Pick and roll， 高
喂，球球球球球，哇塞，你们是硬投啊！底角发炮，今天的篮筐对他们来说像上了锁一样。哎呀！力量无穷，高位进攻还是一起。发球线接球，哎呦，传得好啊！应声入网，队友上来做个掩护。我传给汤神，我的汤神也射太多了吧你啊？那么怎么会射啊？哦哦，但是没进。五号位持球，飞越全场的长传，球塞进去了。快打了，飞起来啦！飞起来啦！哎，不用守啦，乱传，不用守啊，就会传丢啦。球空心入我，毫不讲理的进球，超级反击！哟，一步大超到了，直接飞起来了啊！九毛 Murray， 这个上篮有点不好，有点不好还是进？球传给 Curry 啊，犯规了你啊！球给 Curry 嘛。漂亮的挡拆 ，pick and roll。哎呀！篮板舞进漂亮。队友上来做个掩护。哎，帅哦！四十五度角出手。哦。投进。这个双枪不错嘞哦。哎，传丢了。要传还是要投？这么犹豫不决。自己投吧。现在持球的是五号位，后仰跳投美如画，哇，没有投进，传球给队友。哎呀，第一节结束了，再来。我们汤神，汤神，汤神，汤神有大招，我有大，我有大。这么大的空档，其实就是防守球员在挤他投篮。哇，在人家面前投，你这样会不会？这样对得起大家吗？对得起他吗？哦，传丢了。没有沟通好，双方都有些懊恼。队友上来做个掩护，流畅的传接配合。哎呦，投了！一箭穿心。接着就投，投了就进。这就是我们的金州勇士宇宙勇的三分的公式啊。你们又在休息啊？传传传传！耶、yeah, ！哇塞，底线出手还是进啊！哇塞，这科里是开外挂是不是？三分线外准备出手。哇，看你也来一个。哎，哎呦，哎呦，你刚刚怎么了？你刚刚怎么了？刚刚那什么？那个什么、啊？那个是绊倒哦，怎么没有？怎么没有加法、啊？现在持球的是一号位，和队友打一个配合。哇塞，这两个分位，这两个分位射就好了啊！篮下拿球，勾射，对方根本够不到。投了。防守犯规，阻挡。啊，居然没有加罚，这个好像没有加罚机制呢哦，没有 N1 2加一。怎么又在休息啊？那、啊、不用守啊，他乱丢啦。哎呦哎呦，用点的哎、欸。和队友打一个配合。把二十七起了就丢。哎呀，丢就进啦、啊！哇塞，会不会你们太过分了？你们两位。拿球，外围球员接球，精彩的两分，良好的配合，只要你愿意多传球，一定有好事发生。哇，又来了！速度角出手，让我们看看有没有投进。
哇塞，你们都你们投就好啦。四号位持球，夸张。轻轻一波补进，对手在战术上进行了改变。这真很好，很好投呢哦。哎呦，传得好啊！哇塞，犯规。对手进行了人员上的调整，第一罚投进，第二罚有了，有了有了。来吧来吧。哇，这背后传球真是神来一笔。现在持球的是三号位。哦。五号位持球。Michael Porter。把球交给。光射就赢了啊。哎哎，那、你怎么被插了？喂！第三节开始。现在持球的是一号位，把球交给队友。外围球员。哎呀！应声。哇塞，没坏呢。Curry 就是要有 Curry 就是要投三分，不然你要干嘛？有科瑞就是要投三分啊！哇，这背后传球真是神来一笔哦！传出来，哎呀，底线发炮！啊，随随便便而已哎。防守球员的精神不是很集中啊。后仰中距离，啊哟哦，翻身跳投呢哦，一匹局。来，我们看一下他的，啊哟哦，原来这个就是他的半岛三分，就是他的那个专属时刻啊。传球给队友，超级反击！哎呦，睡哦睡哦！来要秀一下 KD。球场魔术师美妙运球。哇 ，KD 终于得分了啊 ！KD 怎么换到三大前锋完全不会打球啊？还是被两位乱投已经盖过了？对不起大哥，你想这样轻松的得分门都没有，特别是当顶尖的防守球员就在你旁边呼吸的时候。无私的传球，说明他们完全不缺乏传球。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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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板得分呢！找出空档得分，耐心的传导，他们在寻求团队配合。五号位持球，我怎么被抢篮板啊？漂亮的滑翔，双手暴扣。一号位持球，上前做个挡拆掩护。哦，传的好。传球，假动作，转身。哎，怎么被火锅啊？喂！我的 Green 是为火锅啊 ！I come 被人家三分，没关系，我们继续三分攻势。传球给队友，好底线，汤神来了 ，Yes。轻轻松松啊，好不好？轻轻松松三分成功啊！哎呀，你们乱，哎呦！这怎么会被人家这样用呢？诶，汤神。命中 ，Bingo！ 这球进的干净利落。这样伊瓦居然没有那个重播呢哦。五顶三分。喂，你也要三分哦？哎，你这样根本就飞进去啊！你这样对吗 ？Button。他成功。对手调整的阵容，让丢。这个失误不应该呀！越来越多的球队开始打快节奏的篮球，对联盟来说这是好事。有趣且刺激的比赛让观赏性大为提升。哎，赵梅进。哎，时间到了，第四节来啦。现在持球的是五号位，哎呦，哎呦，传给 KT， 投篮得分啊！现在持球的是三号位，想要赢比赛，抢篮板这个脏活不能小看。漂亮的弧度，流畅的传接配合，哎，传得好，他不会让任何人在太棒了，他会整场比赛这个。三分双位怎么那么恐怖？哎呦，晃过嘞！晃过金女。现在持球的是一号位，回传中距离打手了。哎呀，怎么没有 N1 啊？小上加一，
更轻松到手。Grant， 哇，强力霸气的进攻！哎呦 ，KD 来喽，专属时刻！哎不是 KD 哦，是伊戈达拉。他仿佛球场魔术师，美妙的运球。哎呦，现在持球的是五号位。对方换人了，现在持球的是四号位。45度角，三分出手，米尔斯，一箭穿心。他仿佛球场魔术师，每啊有手起刀落，唰应声入网。这个汤神跟 Curry 组合根本就是投三分的料啊！防守犯规阻挡，对手进行了战术调整。米尔斯，用一个金鸡独立的姿势。哇，这样也可以进去。传球，行云流水的假动作，好球，空心入网，毫不讲理的进球。伊古达拉又来了，五号位持球 ，Andre Iguodala。现在持球的是三号位，弧顶三分，最佳的出手位置，弧顶远程开炮。内衣战术调整，这个 U 啊，哦，又来了！你拿了头，投了就进。他为整场比赛都和你拼三分，转身出手跳投，还有转身呢。富有节奏感的运球，哎呦呀，这个拿了头，投了就进，夸张哎！你们两位。这金鸡独立单脚起跳的最后一次，最后一次再来投一次，37秒可以投一次的吧？一号位持球 ，What？ 时间到了。今天的比赛虽然较为平淡，好的，我们的 MVP 就是我们的这个得分38、助攻2的 Thompson， 好吧？看一下数据。哇塞！你看这个 Curry 跟 Thompson 就包办了这个74分了嘞。伊古达拉12分 ，KD 10分。那我们这个 Green 呢？篮板跟助攻，篮板2，助攻3，得分0。这个是，他真的是那个抢篮板的，然后他就是。那个脏活累活一身于集中在他身上啦。那我们这一个12分、10分、38、36，哇塞36诶。这个光投三分，这个100%的那个几率会不会高很多啊？哦，必投必中了哦，每投必中啊。好嘞，不错啦齁，这样才可以知道我们这个宇宙勇的厉害啊，对不对？好 ,2017 年好不好，这个跟2018年 KD 加盟的宇宙勇冠军队献给大家啦，希望大家会喜欢哦。好，这里是李白国际频道，我是李白，那我们下次介绍冠军队的球队见哦，大家拜拜。